今天看过这个片子很多次了，我今天是第一次看，今天第一次看这个片子的配角是谁？应该大家那有看过这他的这个作者，就是这两个人写的书的人配角是谁？今天好像蛮多都是跟地震啊，然后跟设计啊这些相关的专业的科目的朋友在现场。那我觉得刚刚看的时候觉得还蛮，就是整个好乐观的，就是他这次。就是我们台湾的社会运动都没有这么成功，就每一场的话，他都立刻就这样子，那个一场又一场的成功的战役哦，所以看起来都好像很棒，连搬去加拿大都还是持续的在作战这样子。那我想我们就先把时间交给徐秀老师，先让徐老师跟我们分享一下他，就是他自己对于这他就是这个蔡雅哥这个人，或者说他所推展的这些运动，还有像这部影片。他的一些看法，我想看这么多次，应该有很多的心得。那等一下每位前面都跟我们分享。那最后我们也欢迎说现场的各位朋友，如果你有任何的想法，就是你觉得这部片子打破了你一般在学校里面所学的跟都市设计，或者说这个政府不断在，我想我刚刚里面看到那个大楼，台湾我们现在也是都蛮像的嘛，我看那个台北大学附近的那一堆，其实跟里面的也都长得很一模一样，对。好像不要说中国啊，就是台湾，我们现在一直都还是不断对都市的想象，好像就是那个样子。然后大家也觉得好像，哎，对啊，我们不是专业者，好像我们不能讲什么，我们好像就是应该交给这个就是设计者或者是政府都已经规划好了，那就去做吧。好像出来抗议的人都是不对的，或者都是这个爱捣蛋的人，是不是这真的是这样吗？我们才是活在这个都市里面的人，不是吗？对啊。那我想，我先把时间交给徐老师。那然后等一下也欢迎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分享，就是你自己所感受到的或者说你的一些想法。哎，非常谢谢依琳哈。那首先要感谢各位朋友今天晚上过来啊，也要感谢五镇咖啡，也感谢台学会啊。其实我是去年才看到这部片子，去年。就我们要感谢那个地龙啊，这个纪实影音，他在去年引入这部纪录片，他在光点华光放映两次，在放映第二次的时候呢，他有邀请我去座谈，那我也是那个时候才第一次看，那我看的时候我觉得蛮震撼的，因为我本身是学都市计划的，所以我就很想在台湾。有更多朋友能够看这部片，但是它有非常严格的版权，所以在那天之后，我就不断的跟他们在谈能不能多放映，那他们说还要跟美国那边的去协商，通过我的学生，还有就是西根台湾协会，那刚好我也是西根台湾协会的理事长，我就不断的。最后经过我们正式签约，还有我们通过西根台湾协会也付了一些钱，所以我们拿到今年在台湾可以播放20场的一个权利。播放完20场之后，我这个蓝光片还要寄回香港给他，我不能够拥有这个蓝光片啊，所以我觉得是非常值得大家珍惜。那今天是20场里面的第7场，所以之后我还可以播放13场啊。那也不过也不好意思，这13场大概都已经被预约了啊。像这个台湾啊、台中、嘉义、台南、高雄啊，都已经有预约啊。但是你还可以再试试看，如果有人不放弃啊，没有办法，或者有人在高雄2场变成1场啊，那我们就可以再进。更多的尝试啊，不过我的权利只有播放20场啊，这个要跟大家做个说明啊。那曾雅各的这本书是发表在1960年啊，美国伟大城市的诞生与衰亡。那这本书在台湾联经出版社已经有翻译，而且是翻译的蛮不错的啊。如果各位朋友感兴趣的话，想要多看一点啊，那可以去把这本书带来看。那我简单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个人的心得，在这部影片当中，
有所谓的墨西斯 Robert Moses， 他代表了这个主流的一个意识，啊，比较传统的都市计划的主流的意识。而这个主流的意识大概来自于三个思想的一个流派。第一个，我相信大家一定不断的看到有所谓的进步主义，有没有？进步主义 progressive movement， 进步主义的运动这是二十世纪初期在美国不断的被倡导的一个理念。那第二个流派呢，各位也可以听得到里面谈的所谓的现代主义，有没有？现代主义尤其在二次大战之后，透过所谓的系统论这个都市规划理论或者理性规划的模式，其实强调的就是现代主义。那现代主义的思维又来自于过往启蒙时代的那些想法那第三个一个流派是来自于都市愿景家，所谓的乌托邦主义者，乌托邦的想象者。所以各位在影片当中会看到一个人物他的名字叫做科比义，对吧？Le Corbusier， 他是一个瑞士，住在瑞士，但是他是个法国人所以这个主流的墨西斯Robert Moses， 其实这个主流的都市计划的思维背后有三个很重要的的思想的一个来源。那第一个所谓的进步主义呢，他所强调就是我们要用专业来取代政治，政治都是肮脏，政治是龌龊，政治是黑箱，政治是见不得人。所以我们通过我们的专业的知识，我们通过我们的专业的管理我们用专业来取代政治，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思维，在进步主义里面很重要的思维。第二，所谓的现代主义，现代主义强调的是非常重视科学的一个想法，非常重视数字的一个想法以往可能都只是一些主观的一些思维，所以我们现在要强调科学主义。第三个，科比他的那些都市的乌托邦的一个想象者他要把很多的那个大楼盖在高耸的一个大楼，尤其是摩天大楼盖在一个公园里面，对吧？它里面有特别提到，大概有这个三个一个指引，就其中最重要的是一个进步主义的那种想法。由于进步主义跟现代主义把它融合起来，我们认为专家他就 he knows everything， 专家他知道所有的事情。一个关键就来了，也就我们社会所谓的公共利益，就纯粹是由这些专家在帮我们做诠释我们台湾现在这种想法还是非常浓厚还是非常浓厚专家他就掌握了社会的公共利益，所以很多的都市计划，很多的公共政策就由这些专家来帮我们做主导，因为这些专家有专业的知识，他背后科学在支撑着他，好吧？这是一个主流的一个意思。所以你看 Robert Moses， 你要换他是很困难，一直到最后洛克菲勒那个州长好不容易才把他换掉，对吧？他拥有很大很大的一个权力，而且他从联邦政府可以取得非常多的联邦的一个补助好啊，这样的一个思维在1950年代遭受到很大的挑战。那1950年代，从这个片子里面很清楚，有两个议题是当时纽约大家非常关注的议题。第一个议题就叫都市更新，对吧？都市更新，他认为那个是一个衰败的地区，那边好像得了癌症，我们要把它拆掉，都市更新引起很大的一个。第二个议题就是要盖公路、高速公路、汽车，对吧？各位可以看到，这两个是1950年代非常重要的议题。那在这个时候，这两个
Jeff Jacobs， 他在1950年代，尤其那个啊那个华盛顿啊广场，在1954年，还有之后他自己所住的西村，竟然也要被指定为都市更新的一个区域，对吧？所以他不断啊在努力要扭转人们的一些想法，所以那这一本书1961年出版，在我们都市计划学界变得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他打算他挑战了都市计划的这个主流的一个思维，他认为里面有一段话，他说国王没有穿的衣服，有没有？各位有没有注意看？原来国王是没有穿衣服的，这指的是什么意思？过往专家，我们常认为专家知道很多的一个事情。后来透过 Philadelphia 那个 Social Healer 的那个个案，他跟我们讲什么？其实专家只是假装他们知道很多事情，有没有？他一面对我讲，其实专家没有懂那么多的啦。专家变成我们现在很习惯在讲，专家是专门在害人家。哎，哦，专家他只是假设 pretend he knows everything， 但是其实他不懂得那么多。所以对于这个知识，都市计划它背后的那个知识体系，提出非常严厉的挑战。因为不管是都市更新，或是高速公路的这样的实质的计划，它背后应该有个理论在支撑着它。后来发现这背后支撑的理论，其实国王的心意是没有的。所以你如果看他那本书，他这个影片没有特别讲，专家各提出更严厉的一个批判。他认为都市计划背后所支持的他们假装的那些科学，其实都是伪科学。他的英文叫 pseudo science，pseudo 就是伪，真伪，假的科学。啊，也就是国王的新衣，这部片里面讲的国王新衣，其实意思就是这样。他们一直强调说，我背后有科学的知识在支撑着我，其实是没有，而那个是非常值得来给挑战。所以这两个提出另外一个想法，我们对于都市我们所想象的公共利益，这个公共利益不应该由专家来垄断。如果你觉得这样的一个专家所制定出来的一个计划，跟你自己本身的一个所想要的那种生活的一个形态，而且他特别提炼到就是要街道的一个生活，对吧？他特别提炼到就 public space 公共的一个空间，结果我们这个专家所谓的都市计划，竟然把这个街道的文化，把这个公共空间完全反而是把它摧毁掉，他这个我们不能够接受。所以他提出的想法是什么呢？我做法是怎么样的？我们要站出来，我们要挑战他。挑战的做法是什么？我们就是要抗争。OK。所以这部片子也特别提到所谓的公民不服从，有没有？后面提到公民不服从。所以1961年，再加上1960年代，在美国是个很重要的年代。它里面也提到有很多的学生的运动，有很多的人权的运动，有很多的女性的一个运动，性别啊这些啊这些相关的一个运动啊，在支持了这些啊所谓的公民不服从，透过这些公民不服从对于主流的一个想象来提出了一个挑战，也就是这个都市所谓的公共利益应该包含我们一般市民，我们的选择，公共利益是透过我们大家共同的选择，公共利益不再只是专家科学的所谓的一个计算，它扭转了我们这样一个想法。所以都市规划的理论在1960年代之后有一个很大的转变，而这个转变的一个起源其实就来自于这两个1961年的这一本书，好吧？比如说在1962年，有一个很有名的，不知道我们学都市计划可能都知道，有所谓的辩护式规划、倡导式规划。他的教授，他的名字叫 David Paul David， 各位听过吗？Paul David 他是个黑人，他是个律师，他
他是美国啊宾州大学物理计算系的一个教授，他的成名的文章在1965年，好吧？后来还有 John Forrest 很多的都市规划的一个学者啊，一样也加入这样的一个潮流，对于主流的都市计划的一个思维提出非常严厉的挑战。所以在美国，都市计划的一个做法，它背后支撑的理论，其实在1960年代之后就有很大的改变，好吧？啊，但是台湾呢？台湾可能这个改变现在才开始。这是我们为什么那么积极想要把这部片子引入台湾的一个理由。你看我们的都市计划，其实很多的土地征收，很多的湿地重化，很多的啊所谓的其他的啊相关的土地政策，其实都跟都市计划有关。我们都市计划的公共利益是谁在帮我们做决定的？各位应该听过所谓的都市计划委员会。都市计划委员会有几个人呢？在地方大概有19个人，在中央内政部都委会大概是27个人。我们的地方政府的都委会19个人，其中有一半基本上都是政府的行政官员。啊，我们这19个人，我们这个27个人，就决定了我们社会的所谓的公共利益、公共利益。所以这是为什么那么多人走到街头去抗争，从苗栗到台南铁路东移，还有很多啊，中科四期像私聊。从北到林口 A7、桃园的工程、巴黎、台北港，有没有一大堆？还有是台中的黎明幼儿园，为什么这个其实都跟都市计划有关？我们都市计划还是有少数人在做垄断，那里面的 Moses 里面根本叫 Moses 跟谁结合在一起？跟那些开发商结合在一起，因为有很多的利益从联邦政府来，而都市更新是美国联邦政府付出的金额最多的一个联邦的一个计划，它在1974年正式停止，寿终正寝。1974年取而代之叫做社区运动、社区的计划、社区再生的计划。那社区再生的计划其实跟这部片子所讲的其实有很大的关系。好，那其实我们台湾现在正在三百亿公民外面登过来。被登过，但是一直转不过去。啊，那我跟各位讲呢，分享的，也就都市更新那个都市更新条例被大法官宣布违宪，3个条文宣布违宪，在第709号解释文，大概在4、5年前。啊，大法官宣布他违宪很重要理由就是公共利益。一定要履行正当行政程序，而这个履行正当行政程序一定要让人民充分的参与，资讯要公开，经过沟通对话辩论之后得到的共识，那才是我们所谓的公共利益，跟以往所谓的由专家来帮我们决定什么是公共利益是完全不同。这是个关键，709号解释文，后来739号解释文，谈的是自办湿地重划。大法官再度重申，公共利益应该是由这样来制定，要履行正当行政程序，好吧？麻烦各位，你回家可以看一下709跟739。但是我们现在公共政策一直，我们的法规制度一直还没有办法转过来。虽然我们一个内政部部长。他非常强调所谓的正当行政程序，但是我们现在都市计划在制定的一个过程，我们一直很希望709号解释文就跟我们讲，你要举办听证会，这是个关键，按照行政程序法来举办听证会啊。但是我们内政部啊，后来有定一个办法，但那个办法。啊，什么时候可以举办听证会，还必须由部长来决定。好，那我们的主张不应该是如此，就
要是土地被征收人或者被丑化的人，因为他们权益受害，可能受损，因为这往往涉及到他们的基本的人权，所以只要他们提出来，我们就应该要举办听证会，好吧？这是我们过往长期来的一个主张。但是现在啊，好不容易已经举办过两场都市计划听证会，一个是新竹公道山，一个是桃园红城，已经举办了这两场。但是我们认为这个应该是不够，应该把它正式的制度化，正式化，好吧？所以我透过这个大法官709跟739，啊，那跟各位来分享我们台湾现在正在转股的过程，都要去登滚，那变大人了啦。啊，一登没鬼劲，一直登没鬼劲，啊，那我们积极引入这部片子，还有我们啊在场这么多的好朋友，我们今天晚上共同来欣赏这部片子，也就我们期待大家一起努力，让台湾在都市计划方面，因为都市计划是人民生活的大好，千万不要忽略了，很多的征收丑化，啊，其实都源自于都市计划，好吧？未来我们有国土计划，有没有？国土计划的思维其实背后也是一样，你看啊，我们一起努力啊，让台湾登顿变成大了，好吧？这是我们共同的一个期待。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好，谢谢徐老师，精妙的分享，而且还举了非常多这个现在正在修法的一些状况，还有之前的一些大法官的解释哦。那其实我觉得台湾现在状况就是也蛮特别，就是一方面我们其实地方上有蛮多的一些，其实就是在主张社区营造啊什么，就是蛮鼓励大家可以市民参与的一些啊这种组织啊或者一些活动。可事实上，在另一方面，当我们在刚刚那个徐老师说了，我们在面对一些大型的都市计划或者是都市更新，还有一些政府要做开发案的时候，事实上很多时候这些东西却反而是一个比较是由上而下，就是好像政府觉得他说定了，然后好像就不可以被改变，不可以被撼动，所以他可以看到说有这么多的一些抗争的事件不断的出来，那然后也看到说，因为现在台湾的这些相关的法律其实还是比较没有给太多这个就是市民或者是这个生活在那个社区里面的人有太多可以去表达或者参与决策的这样的机制，就连听证这么简单的一个动作，就是你还要到现在要等大法官去解释，然后也还没有一个比较完整的制度化的一个做法出来。那你说桃园航空城的那个办的那个听证会，可是到底实际上面，就说真的可以让民众可以真的参与到多少，或者可以真的有多大的一个决策能力，其实就是还非常需要很大的观察。那个彦统他自己是他是台大社会所毕业的学生，那他自己也参与过是那个少平社区的这个就是声援的一些行动，然后现在在台全会就是在负责居住权的，就是他自己也接触过很多的一些就是破迁的个案。那他接下来也要去美国念书了，所以也可以请他分享一下他自己看完这部影片他的一些想法跟感想，请用。其实我今天被叫来做座谈是还蛮惶恐的，因为我其实没有太多的那个东西可以讲，但是尤其在接到徐老师后面，但是其实我自己就跟大家分享一个有心得，我想在座很多人都比我更有资格坐在这边跟大家做这个座谈。我自己第一次读这两个这本书是在我上大学那一年，就是因为就是因缘机会参与了一个类似读书会的计划。那其实，这样的个性人非常非常特别。我大家如果想要知道，他没有受过正规的这个都市计划的，甚至是社会经济的相关的训练，他好像没有读大学，我记得。然后他就是凭着一个记者，就是真的，为什么影片里面这么多人强调他的观察力很强？其实他的背景就是这样的个性人是没有受过这方面的专业训练，所以他其实像是一个，我觉得更像是一个艺术家，因为你如果去稍微读一下他的著作，其实。伟大城市单元虽然这本书呢真的是非常好看，因为就是非常推荐大家去读，因为我十几年前读到现在我其实都还记得其中一些经典，譬如说他说高速公路是城市的杀手，我这个从我他都读完就觉得这说得太对，我去看哪个大城市交流到高速公路旁边一定都是房价最低的地方，
没有人想住在那里。好，那还有他说到就是城市要眼睛才会安全，这我想各位如果住在台湾，这个感觉都很深，因为大家去到一些美国的城市，大城市，或者说即使不是那种高楼大厦的地方，晚上都不太安全，因为其实基本上就是没有他所谓 miles on street， 就是说其实大家不太会出来活动，因为台湾就是在都市里面，你可能半夜一两点，随时都有人还走在路上，其实那会给你一种很强安全感。那个东西就是说，你的整个城市是让人可以活动。哦，像这种东西其实都真的非常洞察力。那我刚刚说，我觉得他更像是一个艺术家的原因是，其实像这种留名青史的作家，其实应该说他比较有一点学术上重要的作家，很少人像郑雅各一样，他其实没有一个非常完整的理论体系。就是你说郑雅各理论有这种东西没有？就是一个 urbanism。那 urbanism 是什么？其实也是一个相当就是没有非常明确的界定的东西。但是其实你就是感受得到。哦，那所以我想讲是说，其实维郑雅各他其实跟很多艺术家一样，或跟很多艺术作品一样，他其实点出了人性的一个根本，就是说他点出了什么是住在城市的特质。那我们知道城市的诞生其实是随着现在资本主义起来，才慢慢的就是变成一个社会现象。大家知道在18世纪的法国，那个时候是很多很多作家，那个像就是很有名，像波德莱尔啊那个，那时候都是他那么开始去描述很多人在路上碰到很多陌生人这个现象。这个东西在当时是无以名状，就是大家会觉得很新奇。因为在早期就是大家就只会去市场，你就只能碰到那些你认识的人。你不会碰到一大堆陌生人，像我们今天走在路上，就会碰到无数我一辈子可能不会再见第二次的人。这件事情在200多年前是不可想象的。好，那所以其实这资本主义带来的一个产物，就是大家集中到一个地方，然后有集中的就业，但它带来很多的问题，就是那些在资本主义社会底层的人，然后就被迫住在就是很糟糕的环境里面。好，就是所以其实。他这个刚刚电影里面提到那个贫民窟的问题，这个其实从18世纪、19世纪就开始，就一直都是问题。就是那个时候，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去看那个有一本也是很有名的书，叫 David Harvey 写的《巴黎现代性之都》，就在讲那个时候巴黎怎么样。巴就是一个那时候巴黎的 Robert Moses， 就是奥斯曼。那他那个时候怎么样去试图重新打造整个巴黎市 ？OK， 那当然是清除贫民窟刚刚。这东西其实一直到今天都还在继续，就是说里面后面有提到一个，就是说里面中间应该是个建筑师吧，很有趣，就是他有说到那个 formality 跟 informality 的那个辩证，他说是一个城市永远无解的难题，在讲这件事，就是说你城市带来的繁荣跟机会，那但是总是就会有那些没有办法在这个社会里面就是取得，那么就是被剥削的群人，他们就会必须以另外一种形式生活在城市里面。那对于城市的大部分人来说，就会总是会有声音想要出这些人而后快。那所以，但是你又其实有些时候你又不能够说，我们就让他这样子讲很好，因为你如果真的看过那些人的生活环境，你可能会觉得这样不太好，所以你会想要用某个方式去改变这件事情。但到底怎么去改变，这个其实是一个很困难的议题。所以其实像老师刚刚说的很重要，就是说郑雅各他其实这边就讲说，我们要去寻求一个从下而上的解决方案，就是说。你不能够自己坐在办公室里面想我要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必须要去深入这些人生活的记忆，才能够知道说问题所在。好，那像是这种贫民窟而言，其实这种贫民窟很多，他们是住在有的是有房子啊，那有的是像我前阵看到新闻，那个是中国吗还是哪里，就是住在地下道，住在井里，这是美国也有啊，就是各地方都有，他可能甚至没有一个住所可言。好，那游民当然就是这种问题的其中一环，就是说，很多这样子的状况，你要怎么样让他去获得一个，所谓的正式的合法的地位，这件事情从来不容易，因为像是在台湾很多的所谓非正规住居，他其实没有产权，他有个房子没有产权，那大家知道，对于这些人，他可能30、40年前买这个房子，这个房子就是他的。人生的意义的很重要的一部分，因为他可能没有什么钱，他就只剩下这个东西是他的遗产。好，那但是呢，对于所有其他不是住在这样的地方的人来说呢，这个就是一个投机取巧的行为。为什么？我辛苦工作了30年，好不容易才买得起一栋小公寓，你凭什么今天就是没有？你平常没有在缴地价税，没有在缴房屋税，有可能有人有缴房屋税，
你平常没有在缴地价税，你也没有买那个地，凭什么你今天政府就要照顾你？所以你要怎么去解消这个城市里面的矛盾？这个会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啊、就是说，它其实没有一个很理论性的解法。所以回到这两个，就是说，其实它可以提供你很多的启发，是说，其实重点是你要去关注这些人生活的样态，就是人作为人，他其实生活在城市里是有些事情是不可以犯，譬如他的尊严，他们所那个长期所热爱的事物，那或者说人们就是快乐和平的生活在一起，这些很基本的事情，其实是我们在做城市的规划或是相关的议题的时候都会碰到，那这些东西是不能去抛弃的，所以很多问题它其实没有一定要这样或一定要那样，就是说我们一定不可以有规划式的街道或社区，或我们一定不可以，我们一定不可以有，或一定要有，这种either or的问题其实都是都就是没有这种标准，没有这种标准解答，在特定的情况下采取什么样特定的手段，去让大家可以维系一个就是符合人性的生活，我想这个是这部电影跟这两个的这个人所传递出来最大的价值。那两位都非常精简的分享了他们的心得。那其实这几也不是只有这几年，这应该算是这几十年吧。其实台湾的一些包括像黄光社区，或者刚刚讲到绍兴社区等等，有蛮多也是都看到说，就是有一些这样的类似的情况，就是要去把这些人赶走，只是因为他们是没有地上的产权，或者是说，他们住的房型破破旧旧的，就爱灌沾那样子。那甚至像之前。说可能再早一点，像山阴部落，就是长大的部落，就是也是因为人要盖一个就是新的大楼，觉得对面看过去这个原住民都是原住民的部落那个违建哈，然后那个在水源区附近，然后看起来乱乱的，就叫他们叫他们要去安置到国宅里面去。那类似这种其实都是从就是规划者比较专业的想象，就是我说都市就应该长什么样子，那。反而去忽略到说，那人这些人他活在那边，他们有他们自己的生活方式，那他们要怎么样对这么做？那我觉得我记得蛮好笑的一件事情，就是我记得那个都市更新受害者协会，他们要去登记成 NGO 要立案注册成一个合法团体的时候，那时候内政部不准他们用这个名字去登记立案，他说因为都市更新不会有受害者。所以他们后来没有办法用这个名字去登记，他们是叫了一个居住正义联盟，但是他们后来还是都一直用都是跟受害者的那个联盟在对外发言啊，发脸书什么，然后所以之前还被警告过说，要把他们的网站，政府说要把他们的网站停掉，因为跟你原本登记立案的名称不同这样子。对，这些都是很荒谬的事情，就是对政府部门的想象，就是都市更新是不会有受害者。那今天我们现场有非常多的专业者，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想要跟就是其他人分享一下你今天看完这个影片的一些想法，或者是对你的一些启发，或者是你想问台上的徐老师还是电筒问题的，也欢迎可以提出来，有吗？所以，老师做一下，就是可能新的分享的，因为我觉得台湾从各个，就是像从大埔到各华邦社区到这个我家社区到，这么多破件，其实我觉得如果像能够像曾雅哥那种案例，就是地方民众都有一定的共识的话，那我觉得其实就算政府再怎么去高压去压迫，我觉得其实都还有办法去对抗政府的破件行为。可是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台湾除了专业都市的规划者或政府官员之外，绝大部分可能我这世代以上的人，他们都受到就是，就像进步主义跟开发主义那种思维的想法，所以变成说每次在各种的公听会或是什么会议上，最大声音都是开发派的，然后反而变成说我们其他不跟他主张同样思想，然后都被当是不对的这样过去要主张骂，所以我觉得如果。不是只有改变政府的思维，是可能我们整个社会氛围跟所有人的思想都可能，就是想就是
他们对都市的改变愿景可能要跟着去改变，这可能是要好几个时代的方式去更新才有办法这样。有。谢谢这位来自社指导的分享。我记得之前去开航空城的听证会的时候，也深深的有这种感触，就是我们一小群跟人跟居民，然后另外就有对面有另外一大派的，就是支持这个航空城的那些人，然后就认为说，哎，就是应该要同意啊，不准，就是政府不应该去提这些少数的不同意的人的意见，就是对啊，的确，然后就政府也就任由整个听证会里面任由这个赞成的人跟反对的人互相在那边，就是民众居民之间反而变成了一个彼此对立，然后互相撕裂的这样的状态。然后政府好像没他的事一样，这个计划明明是他提出来的，然后他现在好像变成是一个第三人，然后没有任何自己的想法，然后让这个赞成方跟反对方互相在那边打架，这样子就是也是很荒谬的这样的一个现象。还有其他朋友想要分享？我是想提到我自己的生活经验还有工作经验这样。我在北台湾很多地方都工作过，因为我是中学老师，然后我运气还不错，我蛮喜欢考试，而且都会考上。然后我在桃园待过，基隆待过，新北市待过，台北市待过，我现在台北市工作这样。然后我发现有几个比较有趣的地方，就是台湾的都市发展、社区发展，第一个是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文化脉络。我在1995年到2000年之间查过台湾的都市计划史，然后我那时候很惊讶发现，我本来有点想考虑做这个论文题目，后来发现说，台湾没有都市计划，台北市没有的，因为以前只是在我们政府来以后很晚，然后到我国选动的时候才开始有都市计划，这是我蛮惊讶的地方，所以我认为我们政府是对都市计划是没有什么概念。那另外就是说，后来我因为我是教历史的老师，那我发现我们大概40岁左右的人，或是35到40岁中间的人，对台湾的乡土是没有概念的，所以我们会出现很多奇怪的社区，叫什么情定巴黎啊，然后什么，反正很奇怪的日本啊，表参道，就是跟我们没有什么关系的地方，而且我的小孩也在这边长大，我有学生还昨天还拍一个有趣的影片跟我说。住在泸州的情定巴黎，我家好棒，就是一个城堡，我们家都是欧洲这样。然后，我昨天在那个台北做那个城市散步，因为我们要乡土教学，然后去找那个什么河南庄，就万华第一街的台北是第一个城市街过。那出去的那个就是很恐怖的高速公路，还有那恐怖的水泥墙，所以其实我看到纪录片非常有感觉哦，那高速公路毁掉整个台北市。比如说，你看大稻埕跟孟加的发展，我们会建设成一个完全不能理解的美国大公共主义的地方。最悲惨的就是上礼拜带学生去走的人山，人山整个毁掉，台北是共产的。那我上课之后，算愤怒跟学生说，政治可以改变一切。一个台北是基隆河道最窄的地方，可以5条公路贯穿，把涡雪文化的人山附近全部毁掉。就你放完那个话以后，解释涡雪文什么话，然后说那个。怎么毁灭啊？台北市根本没有乡土教学，台北市保留下来的社区都是外省人哦。你可以看到什么民生社区哦，如果不是高度外省人出来，根本没有政治权利啊。那第三个我觉得没有趣的地方是，台湾的族群关系跟政治历史的关系其实受解职还蛮深的。我自己是新竹人，我家的土地就是被眷村抢占，抢占后眷村改建。啊，前阵子政团大概10几年，政团发那个，因为基隆不是，因为新竹强征了我家的土地，然后因为我们家的死光就只剩下我嘛，我和我弟弟这些人，然后他就说啊，因为7月9号解释，政府征收了被判违法，他被判违法之后，他要求我付钱，因为他强征了土地要还我，要我把钱还给政府，听得懂意思吗？然后，其实对我来讲非常愤怒，因为他你强征我的土地，没有我根本没有办法听证，因为我家这些土地被强征，逼得我爸爸去那趟南台北工作，然后我爸过世的时候土地在我身上，可是我们也没有办法过去处理新竹的事情，然后就被你拿去改建成建筑，那后来因为法律的关系，那你现在把土地还给我，可是你上面盖了房子。
那我们怎么办？就是你把土地权还给我，我不能要求政府把房子拆掉。那我就觉得那我不卖，那我自己的有一部分的土地，家里还有一部分土地有清朝末年留下的负债。然后我前阵子有一次去听那个文化保存新竹的叫《购房汤》的杂志啊，我们有文史工作者想要对那个房子有兴趣，然后就说我很讨厌那里面的地主，都是开发区地，想要把旧房子拆掉，希望这些人都死过，不就是我吗？所以我觉得目前为止，我觉得看起来其实对台湾的这些历史现状，我觉得蛮悲哀的。然后住在那么穷的社区里面也受不了，可是我不知道怎么改变了，就是这部分。好，谢谢。我觉得我们现场的分享好像越来越沉重了，怎么好像没有什么希望的感觉？好，那我简单做个球好了。像刚刚那个徐志老师有提到说，那个大法官的解释说现在的公众参与的程序不足嘛，那我想多问一下说，常常政府会说啊，我们都有办公听会啊，那你们都来听啊，然后听完之后还是要做啦，那他政府就说那我都有在做公众参与啦，那到底那个进一步的公众参与的想象可能会，比如说公听会跟听证会的差异在哪里，或者是说最近很红的讨论说审议式民主啊，或是参与式预算啊，这会不会是一种新的方向？讲，我是主要是问这两个问题，一个是听证会跟公听会的差异，啊，另外一个是现在谈的那个审议式民主啊，或是参与式预算，把它这个概念放到讨论那个土地上的开发来说，或是都市计划来说，会不会是一个有效的解？我想，台湾的都市计划啊，是有它的历史啊。在日治时期，1936年有所谓的都市计划令，然后呢，虽然我们战后啊，这个国民政府来台，但是我们基本上一直都还是使用日本时代的都市计划令，一直到民国53年，我们都市计划法。虽然这都市计划法是在中国的时候制定，但一直都没有实行，所以一直到等于是1964年，我们第一次修正都市计划法，但是到了民国62年，我们再次制定修正都市计划法。那我们现在的都市计划法，大概它的基本的架构就是在民国62年。修正下来，虽然后来还要做一些纤维的一个更动，但是那个架构基本上大概是没有动。我为什么讲这一段的一个历史，也就是民国62年等于1973年，那我们的都市计划法是受到什么样的一个思维的一个影响？那这部片子跟我们讲的这部片子的那个Robert Moses 的那个想法有没有影响到台湾？如果有的话，它是怎么来影响？这都市计划历史有没有办法来解释这个问题？那我想跟大家分享，其实我们在离开联合国之前，其实联合国有一个都市计划的顾问团队在台湾帮台湾做一些都市计划的一些规划。那个是孟森博士，还有他的夫人，他们总共提出了200多个备忘录，大概在台湾大概有5-6年的时间。1960年代后半段，后来我们退出联合国，当然有人说会逐出联合国 ，whatever， 但他们虽然离开了，但是他们留下200多个备忘录，而这200多个备忘录就深深的。台湾在1973年所修正的都市计划，所以要跟各位讲的，也就是我们的都市计划，其实深深受到像 Robert Moses 这样的主流的思维的影响，好吧？我帮各位稍微简单
分析一下，我这也是我个人的一个解读啊，跟大家讲一下。那第二个，我想跟大家介绍一本书，就台大社会系教授所写的。台大社会系教授呢叫陈东升教授，他写了一本书叫做《金泉城市》。在《金泉城市》里面，他就对都市计划有非常严密的批判，非常严密的批判，也就是我们都市计划已经变成是利益交换的场。我们都市计划其实只是一个工具，我们都市计划其实是在帮助这些开发商，帮助他们累积财富。OK， 我们都市计划没有办法来达到原先他所讲的要实现社会的公共利益。啊，而且土地还有都市计划，往往是有权势的人用来拉拢地方派系啦、财团啦，这个最有利的一个工具啊。所以我们长期来都市计划变成是外国这样的一件事，这是让人家非常遗憾，一直到现在还是一样啊。所以他那本书啊，其实在第一章就跟我们讲什么是行作台湾空间的主题。他那本书很重要，第一个就是政府，第二个就是财团，第三个就是派系，但是他也跟我讲第四个就是民众部门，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公民社会。但是因为公民社会的力量在历史上因为威权政府的一个体制，再加上我们制度的一个安排，刚刚提到所谓的公听会、说明会，其实呢大概都只是做做形式而已。所以我们的制度的一个安排，再加上我们政治发展的这样的历史的背景，使得我们公民社会的力量其实是非常非常的薄弱啊。各位可以看到它的第一章大概就是写这个东西。但是我们刚刚我们摄制导的来的好朋友跟我们说，也就是陈东升教授跟我们讲，在他第一章跟我们讲，我们千万不要绝望，很遗憾的哈，虽然我们的都市计划现在是由政府、财团、派系他们在操作，不断的在累积他们的财富，同样也获得政治上的选票，但是我们千万不要绝望，不要失望，我们应该还是有希望，而这个希望可能是刚刚我们的这个东学老师所提的一个问题，我们的出路在什么地方？可能也就是在这部影片跟我们所讲的所谓的公民不服从，那公民不服从的力量从何而来？可能来自于所谓的公民社会公民社会。所以不断的一个努力比如说我们有很多的 NGO。10就是台学会，台学会是什么？台学会就是 NGO 就是在公民社会这样的一个领域。我们过往有318的巡运，我们过往有台湾农村阵线，都是苦难在经营啊，惨淡在经营非常非常的辛苦但是如果没有这些公民社会的一个力量，我们社会可能会更惨所以出路在哪里我是蛮同意陈东升老师的一个讲话另外一点就有一本书其实也写得很好但是都有点历史但是今天来读我觉得都还蛮受用的。另外一本书是王振焕老师的谁统治台湾，他里面的第五章也是专门在谈台湾的历史情况所以这个要引用这个美国政治家的一个讲法这个天空而来，让我们的希望还是要有我不要因此就绝望可能你如果看到你的生活的周遭，比如说摄制岛我也认识一些好朋友摄制岛我们是不是让他我们大家一起来帮忙摄制岛以后如果真的用区段征收，那会很惨。
三分之二原来现在住在那边的人，全部都要被扫地出门了，至少三分之二。啊，因为有很多人是没有产权的，那又没有产权的人怎么办？那产权的人就是扫地出门了。啊，你看他对面的周美女。周围里也是经过区块，就是说本来想象的应该是很好，但是现在很多人都是失望，都失望啊、哦！所以这也是值得我们还有一些惨痛的一个经验，惨痛的经验啊、哦！这个刚刚最后一个问题这个关于公听会跟听证会的一个差别啊、哦，那我现在一直很希望。能够多举办听证会，那至少当然我们开过两次，其实依林刚讲，其实我们还是失望啊，因为我过往没有这个经验，过往没经验。以我们的公听会，比如说苗栗大武，刘正宏，听说他要出来选，我们就很开心了。苗栗大武，我们说你都市计划在变动的时候，在限定都市计划的时候，我根本都不知道啊。根据都市计划法第19条，你要有说明会啊。那刘正宏就跟我们回答：有啊，是你们没注意啊。我在电视的下面都有跑马灯啊。OK， 我有登报纸啊。那有的往往在西部的这些县市啊，有一些登报纸登在各位，我们听过一个叫《太平洋时报》。这个你根本就是买不到啊，那这个有时候，而且你平常看报纸，你会看后面的那些广告吗？其实也很少啊。所以我都市计划，哎，我就一直想说这个要改变啊。那现在政府也逐渐在改啊，逐渐在改啊。比如说他现在都用公告，那公告往往很多民众不知道嘛，对是吧？啊，那我们都是希望。你至少你这个你要通知人家嘛，啊，那能不能挂号信啊寄给人家啊？那我们的听证会，我们希望啊，你至少你的资讯要公开啊，好吧？你把这个资讯公开，而且提供的资讯必须是充足的，而且是正确的。那我们是不是啊？双方通过听证会彼此能够来对话。留下正式的记录，然后呢，我们提的一些问题，啊，官方或是规划者，他应该有回答的义务嘛，回答义务啊，那这个都要列入啊记录，如果有任何的说法，以后都可以拿到法院里面去进行一些诉讼，比如说，那这样子会不会比较恰当一点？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程序。我们常讲，没有程序的正义就没有实质的正义嘛，啊，透过这样的一个程序的正义，大家有没有办法共同来行作？啊，那个一个共识，那个共识不是说用投票的，我是多数，你是少数，少数就要服从多数，也就是多数的利益并不代表就是公共利益。所谓的公共利益是透过这样的一个沟通。一个过程，啊，彼此诚恳的，啊，然后呢，公开的，啊，然后把自己的一些想法，那为什么台南铁路一定要东移？为什么沿轨底下不能够施作？有举这样的一个例子，好吧？你一定要解释，要解释，而不是说，我就觉得东移是最好，交通部铁公铁轨就是这样，为什么东移？我觉得东移最好。为什么？都不对好，这个不应该这个样子的。那为什么沿轨底下不能够地下化呢？那他们竟然说沿轨底下也可以地下化，我们都有录音，我们都有录影。啊，如果他们都这么讲，沿轨底下可以地下化，那你为什么要统一？这有没有符合征收的比对的要件？可能就很。那我这个简单的回答这个也不是回答了，也是我一个心得的分享。那我们的听证会可能。
现在比较多人就是叫做生意是民主，哎，那参与是预算的部分我比较熟，我就不敢多说，好吧？那我们听证会大概在公共行政的一个思维里面，可能比较是偏向生意是民主的这样一个想法，那我们希望未来台湾能够多往这方面来走。我们过往总是希望说行政程序要快啊，行政程序要快，我们都忘记很多重大的公共建设，有没有像我们以往有爱台十二项建设，我们现在有什么前瞻基础建设，这个都是很可怕的，都很多钱，那这些钱真正都要像 Robert Moses 一样啊，他从联邦政府拿了一大堆钱啊，几百亿、几十亿，为了这些钱，然后呢，我们是真的有那个需要吗？真的有那个需要，一定要这个公共工程吗？好吧，我们现在往往都是上面交通部或经济部先制定，我一定要这个公共工程，中央决定了，钱决定了。那下面就要跟着做，我觉得这个是往往会产生很多很多的问题了。那这个是跟各位来做这样的分享啊。我就先简单讲到这边，好吧？我们再来请这个电筒。需要说讲多少？其实没有什么特别要讲。那审议民主，其实大家知道它的一个前提就是他跟一般我们讲的对立于审议民主，我们一般会讲到总合式民主，就是 aggregative democracy， 就是投票。那投票其实跟审议民主最大的差别在于，投票预设你的偏好是不会变的，就是说 A、B、C 候选人每个人就是有一个他最喜欢的。那审议式民主概念在讲说，其实大家喜欢什么，可能大家经过公开辩论讨论好审议以后，会做一些改变。所以其实审议民主的理念在于说，有一些事情，比如说我们现在来到有一个开发计划，那可能我们现在来投票，喜欢的就是 A， 不喜欢的就是 B 这样子，然后投票结果就作为我们的结论。但是如果经过审议民主，也许大家可以来讨论，那大家在讨论过程中，有些人他可能会改变他的立场这样子。不过其实，审议民主本身就是它有很多很多的讨论啊，那当然。它本身其实跟就是投票其实不完全是完全对立的。那另一方面，其实在就是都市计划这个领域还有很多其他领域也一样。其实我们也不能够把共识当成是那个唯一的解方啊。其实审议民主后来经过很多的讨论，那其实有一些事情它是不能够用共识去决定，或它不管是它不管这个共识有没有经过讨论或是多数据，就是说，譬如说。我们以一个韩工程开发案来讲哦，你可能经过审议之后，大家还是觉得多数人觉得要开发，那但是呢，那这个时候是不是就一定要开发了？就是其实有一些事情是从比较人权的角度来讲，有一些东西是不能够去妥协的，譬如说人的尊严，譬如说人的生命，我们无论如何没有办法去用多数决或是所谓的这种投票的机制。或甚至经过讨论投票中，其实去决定这件事情，就是这算是一个政治上一个永恒的难题啦，就到底怎么样去做这个决定。但是至少我们知道，在台湾的现实其实没有这么复杂。OK， 台湾的现实就是很多时候就是政府想干他就干，然后碰到了问题，他才会去反省，然后来开始说，那我们来协调啊，来瞧啊这样子。那其实这个是一个就是。就是因为台湾大家知道，在1990年代很快速的民主化，那其实那个公民社会的洞一直还没有补起来。那其实每个领域都是这样，环保领域也是一样，但是环保走的稍微比都要快一点。我个人认为，就是说它的公民参与机制是比较前面一点。那都市计划其实还是相对非常落后，就是它整个由上而下的那个力道还是很强很强。所以这个部分其实，在台湾其实说实在的，没有什么太。牵涉的地方就是那个管道是不畅通。当然，政府其实有慢慢意识到这件事情所以其实包括基层公务员，也有一些越来越多的人愿意认同这样的东西。那所以这个东西，我想改变是
会需要一点时间了，因为整个我们的让公民参与的这个所谓制度的基础建设，就是严重不够，所以其实这个是有赖在座的各位大家未来去努力这样子。我也想回应一下那个公听会跟听证，我觉得其实不管它叫什么名字啊，重点是说到底讨论完之后，它会不会改变那个决策，还是只是叫大家来讨论讨论？还有在另外就是说那个讨论的方式也一样，就是说比如说听证会，我们其实会比较期待是说你应该要列争点。然后你是要针对这个，因为政府已经提出了一个计划嘛，今天航空城说要盖第三跑道，然后除了第三跑道之外，他还预设说哦未来人口会成长，所以我还要盖商业区、住宅区，然后还有这个什么免那个叫什么经贸特区等等，然后要盖好多好多区，这不是只有第三跑道而已。那是不是真的这些东西都是必要的？然后是不是这些计算真的都如同他们所写的？我们这个是应该要在这个听证会上面去辩论，然后去厘清的嘛。那我记得我们那时候在准备听证会的时候，至少我们这边的NGO 们跟居民们其实很努力的再去看政府所提出来的那些计划书，他所写出来的那些计算方式，然后去看看他到底是不是真的预估有没有问题。比如说，我们都已经看到整个台湾是整个人口就是少子化的现象等等，那你如何去预测说未来人口会暴增成长？那这东西跟现在的发展其实是互相矛盾，你怎么去证实你的这件事情？然后你说第三跑道就一定会造成人口成长，这都是你的计划实现，就应该去回应这些问题嘛？这才是在讨论所谓的争点。可是事实上，当我们在看航空城的听证会的时候，因为那时候王宝轩刚好那时候去台北市当那个就是已经去就任了这样子，所以所有的人就一直只要宝轩一上台，然后就开始一直说，你现在代表台北市政府还是代表居民？就是这种东西就干扰了整个会议上面，然后根本不是在，就是一直在做人身攻击，根本不是在讨论那个计划里面所提出来的这些东西到底它的必要性、公共性到底在哪里。那样的，然后好，就算讨论完之后，是不是真的就觉得，如果大家今天讨论出来的结论，就说，真的这些东西都不需要？那请问一下，这些讨论完的结论，到底会不会回过去影响到原来的计划？如果不会的话，那其实这就只是一场形式而已啦，就是只是一个大家说审议民主，当然很重要，讨论很重要。可是讨论完之后，如果他根本不会去回过头去改变那个决策的话，其实他也是在做这个样子而已啦。对吧？我觉得是这样。对，就是说，好像你给了大家一个参与的形式、讨论的方式跟方法，大家都很开心在这边讨论。讨论完之后说抱歉，我还是计划继续照我原来的方式走。那其实那样的一个参与，其实就变成是一个假象。还有朋友，举个例子让大家了解一下所谓的专业规划有很多荒谬，因为每次我们办讨论的角度都不一样，利用的人比较多一点。大家知道航空城哦，它现在要征收航空城，我们现在桃园机场大概1000多公顷，1100左右。航空城预计未来要变成，就是整个航空城的面积，就是不止机场，包括它的一些什么周边的商业住宅区，要变4000多公顷。那可是它其实要新增的跑道的部分大概只有1000公顷，就是机场只有要大大概一倍，但是它现在要征收的面积是4倍。所以大家知道，它其实要征收的部分有2000多公顷，大概是不是为了机场使用？那大家知道整个这个航空城这个4000多公顷里面它规划了商业区，它规划的商业区是300多公顷，大家一定没有概念，300多公顷商业区有多夸张？航空城的计划，这整个4000多公顷未来预计入住的人口是多少？是20万，先忘记这个数据太久了。20万人 ，OK， 20万人要用这个300多公顷的商业区。大家知道桃园市哦，整个桃园市200万人口，现在有多少公顷的商业区？大家再来看，整桃园200万人口，现在商业区，你们要随便给个数字。比如说你用比例给数字嘛，如果20万是300，200万的话应该就是3000嘛。现在桃园市只有400公顷商业区，就400而已，整个桃园市就400。他现在要画一个航空城，里面有300公顷商业区，
那这个基本上只要是一个有学过国小算术的人，应该都会觉得不可思议。但是我们计划都是这样子，就是这个样子，就是你会惊讶说哇，这些人怎么有脸写出这种东西来、啊？那即使是这样，其实这么荒谬的错误，其实我们真的在审议现场去跟那些人吵的时候、啊、其实你没有办法真的去让他改这个东西，你只能说韩国人整个话匣子太大了，所以我这边要少一点，那边要少一点，那边要少一点。然后因为那一些地方呢比较多居民抗争，所以他可能有可能就跟你妥协说好，我把这边划掉，这边划掉，这边划掉。可是他的计划书还是维持一样，他的计划书还是说我以后要300公顷的商业区。所以其实我们从这种地方都可以看得出来，你要这个未来如果计划没有改，一定就是会失败，就怎么可能？你怎么在哪来的需求去塞这么多东西？大家给大家一点参考，以后有人跟你说航空城就是要发展，你就跟他讲这个例子就好。航空城现在只有300公顷，台湾市现在只有400公顷，他要加300公顷，可是台湾市现在200万人，未来应该只有多20万人。那我们是不是就最后一位朋友发言？抱歉啊，有一些绘画给大家参考看看。有关于土地啊，它在这个被拥有的概念呢、啊，我所知道的是一个叫做所谓所有权。那另外一个叫做使用权。那我看到这个影片里面，我虽然不是清楚这位女士她在纽约她是拥有所有权还是拥有使用权。那不管怎么样，从她对于这个所谓都市更新这件事情，当然，花花这个年代跟我就读建筑学的70年代是已经是发生在前。那70年代整个世界的建筑史观已经有很大的改变，也不再是托比那样子的一个所谓的如果说它是一个在一个分工社会下的都市使用分区的概念里面，针对的住宅区去。怎样去开发？交通使用区怎样去开发？那都是有一个所谓的个别的功能性的问题。但是我们今天在台湾面对的，这个都市的再造的问题，这个中华民国体制，在我学建筑学里面的都市计划观里面，啊，就是把台湾人的土地所有权变成国民党的家产，那谁能够帮他做这样子的，从台湾人的土地所有权把它剥夺出来的相关人，所谓的利益共同体，就是最大的赢家。那如果你不从，你就相当于是土地就这样被剥夺了，那你能怎么样？那这是像我们在谈一个在台湾，如果说能不能脱离这个中华民国体制，这才是一个重点。因为他刚的出发点就是他来到这个地方，他所有拿到的都变成他的政策，就是他的主要纲领。那所以说，台湾人如果出生在这个土地上，你还要再去使用它，但是没有一笔土地的权、土地所有权状是落你的名字的款，那你只能够说，站在一个使用权的概念去跟他斗。那这样子的时候，你要在这块土地上去使用它的时候，那你关不关切？你要怎么样去活在这块土地上，才是你参与的重点。所以说这些绘画给大家参考。还有人要发言吗？应该没有。
设，他的年代应该是在这两个他很活跃那个时代，就在50-60年代，所以那个时候的人常常会在街角或在街道上闲晃，或是在那边活动。可是现在的人应该一直在那边走动，你都在看手机吧。所以我觉得现在的状况应该跟以前的状况差很多了，就是说会出现那种，比如说现在那种摩天大楼，或是那种很街里一次的那种社区，不那么发达，其实跟现在生活是很有关联的。因为现在人他只要在家里，窝在家里面看手机，他就够了，他不需要到街上去走动，其实他走动也都在看手机，所以人都变得很封闭。所以我觉得现在的这种生活形态跟20世纪真的是不能相比。那我们可能要问一下，我比较想要什么样的生活方式？对，好，那我今天真的很谢谢大家，礼拜五晚上，然后还花这么多长的时间，然后讨论到现在。那我们今天活动就到这边结束。那如果你愿意的话，也欢迎可以帮我们把我们现场的椅子收到后面的那个会议室。谢谢大家，那谢谢今天的礼拜。